启应文27篇，诗篇113。着称赞上主，上主的仆人啊，着称赞上主的名。上主的名应该受称赞，对现在到永远，对日出到日落的所在。上主的名应该受称赞。上主统辖万国，伊的荣光超越共通。啥人会当甲上主咱的上帝相比？伊坐伫至悬的所在，压落来看天甲地。伊对尘埃提拔善请人，对粪扫堆高升欠缺的人，福音甲贵族摆做伙，甲本国的贵族做伙坐。伊互未生的妇人人有大家庭，诚侪有真侪囝的老母来欢喜，着称赞上主。